我今天聊一下这个 APS 新出的一个26331的一个系列啊。那么这个系列的话呢，就是以前也做过一个评测是 APW 的啊，然后它当时的话是出过一批，后面就没做了。所以的话现在的话就是 APS 在做啊，然后的话呢，目前来讲的话，这个价格也差不多，对吧？然后的话呢，就是这一款是目前你能买到的啊，就是除了那个你用这个 FP1285进去改那个，反正2万多吧，对吧？除了你那样的一个做法去改，那么就这个版本就是你唯一的能够选择，就是做的最接近原版的一个款式了啊。那么一会儿也会讲它的一个这个缺点在哪里啊？那不能光讲优点，对吧？缺点也是不小啊，但优点的话也是挺多，对吧？因为之前的话，其实这个表一直都很火，26331作为这个26240的一个前一任啊，其实很多人更喜欢26331的一个造型。两点，第一呢是它确实很薄，它的一个厚度，其实佩戴的一个舒适感是要比26240更强的，这是第一。第二呢，就是它是一个撞色的一个设计啊，26240它那个白色啊、蓝色啊、黑色啊，就是传统的一个素面，它都是单色盘面，那么它这个是双色盘面，它那个效果就不一样，就双色盘面就是好看，对吧？熊猫色嘛，尤其是熊猫色，绝对是经典中的经典，没得说，对吧？然后呢，这个因为目前来讲的话，没有为这个表去做一个这个自产机芯，所以的话，它一定会和这个原版机芯有些不一样的地方。那么这个机芯的话是用的一个4801机芯去定制的一个机芯，那么有几个方面的一个缺点啊。首先第一呢是它的一个3个盘的一个间距啊，它和原版是不一样的。但是比之前那个7750改的还是强太多了，那个就是一眼假，这个可能就是你得仔细去看，去分辨，才能够去发现得出来。那么，这是就是3个小表盘的间距是有点不一样的啊。这个你仔细去对比一下正品的一个这个盘面，你就知道了啊。然后的话呢，比那个7750那个还好太多了，因为之前那个什么 OM 啊，还有那个什么TW 啊，反正一个做的特别厚啊，然后能计时，一个做的特别薄不能计时啊，反正都不行，都挺假啊。然后这个的话，其实目前来讲的话，你正常带出去唬人是没有问题的啊。然后一切都挺好，做工也是没问题，APS 嘛，对吧？做 AP 已经这么成熟了，对吧？而且这一次的话，他说这个用的是一个丹东的一个定制的一个机芯，所以的话，它带来一个很强的稳定性呢。其实也没有定制啥，就是它可能是定制了一个，就是它把这个自动陀换成了一个这个就是爱比的一个自动陀啊，把那原来那个4801那个竖胚子那个自动陀换成了一个爱比自动陀，其他的话没有什么太大的一个差别，对吧？所以谈不上定制，对吧？反正就有点吹过头了。但是有一点我必须要提啊，就是 APS 比那个之前 APW 做的比较好的地方是什么呢？就是它这一次的一个盘面啊，还是维持住了这个 APS 的一贯的一个水准啊。首先的话，它从颜色方面来讲的话，它这个不是纯白色，是做成一种带米黄色的那种感觉，对吧？这个是更加接近于原版的。那么它的一个放射纹也是更加接近于原版。啊不，就比那个 APW 更加接近原版，是这么严格来讲是这么一个表述啊。一切都挺好啊，没有什么太大的一个问题啊。然后的话就是盘面还是有不对版的地方，你自己去仔细对比一下。但是我觉得我不去刻意强调，你可能也太看不出来，对吧？那没办法，目前来讲的话，你除了2万多的一个定制，你只能选这个。那如果说你有更好的选择，那我就不因为我这个视频我没有夸这个表，我只是说，这个价位它给到你的其实还可以了，对吧？相比于以前那个3000左右的一个OM 那个22331，这个就强太多了，对吧？那强没边了。啊，整体做工没什么问题啊，确实没什么问题。然后4801机芯的话，就是它的一个转动的一个这个因为它单向上链嘛，所以它有时候带起来可能会有点这个自动陀会转的比较声音稍微大一些。但是因为它是密底嘛，密底的话这个已经会很好的解决这个噪音问题，所以这个问题你是不用担心。但是佩戴舒适性啊，确实比26240还是强蛮多的，这一点的话我还是得夸一夸的啊。它就戴上去会像一块这个正装表啊，就不会像那种26240戴起来有点像那种水鬼啊那什么之类的潜水表，就比较大啊，比较大。那这个有人喜欢，有人不喜欢嘛，